韩综惊人的星期六日前邀请到 Oh My Girl 作为嘉宾，其中 Key 泰妍和 Oh My Girl 成员组成的队伍答出正确答案时，少女时代的名曲 Party 就开始播放，众人也随着歌曲欢快地跳了起来。而身为少女时代队长的泰妍本来想跟着歌曲跳舞，但是好像忘了舞蹈，看到这一幕的 Key 就对着泰妍说又忘记了吧。接着 Key 开始跳起 Party 的舞蹈，让泰妍大吃一惊，怎么记得的？ Key 还回呛说怎么不记得，让泰妍笑到不行。节目字幕还幽默打上忘记自己编舞的孩子VS 更了解别人编舞的孩子，而看到这一幕的粉丝都被两人逗趣的互动给笑翻了。